番茄开花，番茄开花，只有结过一粒了，后来为什么没有了呢？肥料要过了，水分也要过了。怕老鼠来破坏，要盖这个光碟片。就这么一点点的土哦，加那个拜拜用的那个浊的泡茶叶的水啊，哎呀，你看还可以开花呢，冬天的还可以开花哦，冬天的也很好，有番茄可以吃。你看这一颗怎么有开花哦？没有结果，肥料不够吧？另外这个叫皇宫菜。红姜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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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宫菜，皇宫菜，红姜菜，红姜菜。那个字是笑字的。